我出生那天，高僧曾给我批过命。这丫头天生命硬，除非阎王亲收，否则必成人间祸害。为了压我的煞气，成年那天，父亲送我去了边疆。别人打了3年的城池，我只用了2个月。好一个沈家骁将，3年未破的孤城，你仅用2个月便让敌军丢盔弃甲，朕心甚慰。此番凯旋，想要何赏赐？金银珠宝、高官厚禄，朕无不应允。让他做我大房，还有他傅世子做我2房。小许将军，你嘛，就当我的3。小祖宗，陛下息怒，这孩子杀气太重，脑子烧糊涂了。爹，您瞧瞧，圣旨终于下来了。等我到了北疆，非把那群鞑子的脑袋拧下来当虎体。清欢，你瞧瞧你哥那副德行，他平日里只会在家绣花枕头一包气，这回达奴来势汹汹，他去了，怕是回不来了。爹是担心沈家后继无人，爹是担心咱沈家的脑袋。圣旨已下，主帅若战死或临阵脱逃，咱们全家都要陪葬。爹的意思是，一会儿在你哥出征前找个没人的死角，下手准一点。哥，对不住了，这战场你真去不得。沈君逸，将士们已经在城外候着了，你现在跟我说你不会武功了，你给我滚出来！不去，打死我也不去！我不认得那把刀了，我连马都不敢上。爹，我这一身武艺全忘了，我胆子也没了。与其去北疆送死，我宁可一根白绫吊死在家里。好歹家里还有口热饭，死后还有人能给我收个尸。你这个逆子，我怕是连个全尸都留不住啊！我不去，救命啊！这可如何是好？皇儿，你哥彻底废了。爹想求你替他出征。爹，我是姑娘家，不方便。你们是龙凤胎，容貌身形极像，不露声，无人能识。旁人不知，我与哥唯一区别是我命硬。我不怕去。高僧说过我命硬，格外抗造。娘，别哭，回家吃饭。敢抢我东西，揍扁你们！以后不许再如此胡闹。是汉子就跟我一起跳。这孩子，小魔王之名再也压不住了。娘求父一生保我平安，可推我入祸的竟是我亲爹。将军小
心！将军真乃神人也，万箭从中过，片叶不沾身，这一身孤胆，末将佩服。敢退他们太轻松了，这2个月在这撒欢，我也腻了。反正闲着也是闲着，总得干点大事，才能早点回家。咱们将军可是有长生不老的本事，任凭那沈家将杀多少次，隔天准能活过来。那是他背了替身，怕死到了骨子里，3年攻不下，就毁在这些替身手里。管你是真是假，宁可错杀，绝不放过。偏偏这时候肚子绞痛。你是谁？废话真多，手机我拿走，坑位归我了。将军，大喜！敌方主帅当真死了！死了？怎么死的？死的极不体面，在那茅坑里头正蹲着呢，不知被谁给摸了脑袋。管他体不体面，只要脑袋不在脖子上，这城门就该开了。不知将军想要多少城池作为停战之礼？行啊，拿诚意来换。我狮子小开口，不多，就要5座城池。看看咱们这位皇上，和谈文书上居然只敢要3座城，这圣意难测，许是皇上想稳妥起见。我都把5座城打下来了，多要的那2座，他要是真不想要，那就送我好了，大不了我占城为王去。回京头1天，爹人呢？你爹呀，天不亮就洗净了脖子，进宫请罪去了。哥，你这又是怎么了？他那身武艺至今也没找回来，为了不穿帮，天天去校武场练，结果回回都被人揍得鼻青脸肿。圣旨到！传皇上口谕，宣审2小姐，即刻进宫面圣。完了，皇上是不是要抄咱们的家了？都怪我，要不是我那天不知被谁打了闷棍丢了武艺，清欢你也不至于冒死替我上战场，是我害了全家。沈将军夫人，2位多虑了。皇上在宫里一直夸赞呢，说2小姐有其父必有其女，乃是大才。既然皇上想见我，那便走吧。2小姐，待会儿见了皇上，只管照实说便是。公公带路就是，我心里有数。沈清欢，此役你立下不世之功，替朕解了3年之围。说吧，想要什么赏赐？皇上，您当真不怪罪我顶替家兄出征之罪了？镇南将军一门豪杰，就连女儿也骁勇善战，朕为何要怪？皇上，镇南将军此举实属欺君，岂能轻纵？那把我闺女斩了，下次达奴再来，你上。若人人都似你家这般，岂不乱了法度？皇上还没说话呢，傅侯爷小嘴巴巴就开始拉稀，你早上豆子吃多了。好了，沈清欢，此番你多取2城，朕心甚悦。想要何赏赐，尽管开口。真的什么都可以？狮子小开口，别什么都敢要。爹，我有数，放心。皇上既如此说，臣女便斗胆开口了。我娘总愁我嫁不出去，所以想向皇上讨一门亲事。停！你不是说过你暂时不嫁人吗？现在又是整哪一出？对啊，我是说过不嫁人，
可我没说不能娶啊。哦，那是看上谁了？朕为你赐婚。我要他做我的大房。傅世子，便让他来做二房。你嘛，就当我的三。小祖宗，命硬也不是这么个造福。混账！你竟敢消降我儿！再多说，我就让他做三房。沈清欢，你方才说要本王做大，不敢不敢，王爷息怒，小女一定是战场上杀晕了头，糊涂了。你要是想做小也行，我不介意。但你年纪最长，管事儿能耐强，当大房他们才服气。沈二小姐，婚姻大事讲究的是父母之命、媒妁之言，如此在朝堂之上儿戏，怕是不妥。父母之命，哪比得上皇上金口玉言呀？那个嫁娶之事，总归得讲究个你情我愿，强扭的瓜不甜呐。皇上选秀的时候，难道还挨个问他们愿不愿做妾了？逆女啊！只要摄政王他们答应，朕便准。他们若不答应，我就把那多要的2座城还回去。还是皇上的，这点胆子都没有。皇上尚且要倚仗摄政王理政，你一开口就捅破天，真以为阎王不敢收你？高僧亲口说的，我命硬，阎王收不走我。你这么能，怎么不干脆自己做皇上？那我真去了，您可别哭。小女口无遮拦，臣教女无方啊！快走快走，离那魔王远点。傅世子，喜欢匕首吗？喜欢如何？不喜欢又如何？送你，从敌将枕边摸来的。不能拿，肯定下了药。怎么样，锋利吧？你喜欢不？多谢。那做我二房的事，你也认真考虑考虑。列祖列宗保佑，别让沈家遭祸啊！我从前丢的胆子是不是会长你身上去了？我就喜欢他那张脸，美得跟仙人下凡似的，摆在家里天天看着，屋子都能亮堂3分。你就不怕我们全家一起见了阎王？爹说的有理，那你们搬出去住吧。沈小姐，你来了。你家王爷还没醒？王爷晨起习惯先沐浴。那这样吧，你先去帮我拿些点心来。谁？怎么是你？王爷沐浴呢，这大清早的，不介意我进来坐坐吧？再说了，你这身材可比小时候好看多了。沈清欢，看够了没？身为将门之后，你知不知廉耻2个字怎么写？王爷这话可就见外了。先前你都让我全瞧光了，也没见你讲廉耻。如今当了摄政王，倒拿刁了。少年3月春华楼，忘了？想起来了，那半个月我伺候的可还周到。你是当年的阿九。大哥哥，我要是女孩子，你会娶我吗？好，若真有那一日，你敢嫁，我必娶。大哥哥，你在哪儿？我是阿九。真的是你。大哥哥，当年的承诺还算数吗？休要胡言，当年之事不过是孩童傲趣，岂能当真？孩童闹趣，
王爷，你当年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你说，等你将来有了本事，就护我周全。你需要混淆视听？混淆视听？王爷，你眼底的荒润可骗不了人。当年你落水，还是我救的你呢。怎么，被我说中了？急了？沈清欢，你闯我王府，亏我沐浴，还敢胡言乱语，真当本王不敢治你罪？治我罪？王爷舍得吗？别忘了，你还欠我一条命。本王的命，何时欠你的？休要在此胡搅蛮缠。胡搅蛮缠？当年你失足落水，是我跳下去把你救上来，差点溺死在湖里，这不算欠我一条命？你到底想怎么样？当年我没能带走你，这回换我来娶你。沈清欢，你先出去。干嘛？害羞啦？那我背过身去总行吧？哎呀，你后背伤还没好，要不我帮你擦擦？行了，阿九。我不叫阿九啦，大哥哥，我叫清欢，沈清欢。沈小姐，你怎么会在王爷的御房里？路过，刚好王爷请我吃早点，是吧？别愣着啊，大哥哥，快喂我。京城人人见我如见罗刹，你当真一点都不怕？怕什么？齐南素，你杀不了我，我天生命格硬，除非阎王亲生，谁也带不走我。我孤星入命，专可亲近之人，你确定要撞上来？无妨，看是你的煞气凶，还是我的命格硬。本王还有要事处理，你自便。去哪儿？抄家吗？把粥喝了再去，你胃受不得寒，再大的事儿也没命重要。沈小姐，你怎么知道王爷的胃有病症？他是我内定的大房，我自然一清二楚。大哥哥，我想吃你喂的莲子糕。行，那我帮你回忆回忆。你后腰那红痣比小时候更勾人。闭嘴！是你的东西。我不服！齐南都，你这乱臣贼子！我要见陛下！我要上告！我没有贪墨军饷，是你陷害我！聒噪！我的人什么时候轮那种烂蒜来评价了？闺女，别再跟摄政王掺和抄家的事了，太得罪人了。朝堂说我养了个活阎王啊！那些贪官污吏本就该查，他们爱说啥就说，有我在，没人能伤得了你。摄政王树敌无数，你跟着他，迟早会惹祸上身，到时候咱家就完了。我说了，谁要是动你，我就斩了谁。你这是要气死我呀！我怎么就生了你这么个惹祸精？爹，您先消气儿，等我把这最后一碗饭吃完，就去抄户部尚书的家。听说他家藏了3箱黄金，抄完正好给您打个金管账。行了，吃饭都堵不上你们的嘴。清欢，你也别气你爹了。知道了，娘，我走了啊，晚上不用等我吃饭。我没来晚吧？听说户部尚书藏了不少好东西，我特意来开开眼。仔细搜，任何角落都不要放过。啧啧，这户部尚书果然是个贪官。你看这院子比我们沈家还气派。报王爷，沈将军在后院书房发现了一个暗格，里面藏着大量金银珠宝和账本。走去看看。哦，发了！这下不仅能给我爹打金拐杖，还能给我娘打一套金首饰。王爷饶命！王爷饶命啊！臣一时糊涂，求王爷看在臣多年为朝廷效力的份上，饶臣一命。糊涂！你贪墨300万两军饷，害得北疆10万将士冻饿而死，这也叫一时糊涂？还有啊，你强抢民女，逼死3条人，这些账也该好好算算了。沈清欢，都是你这个小折子，本相怎么会落到这般田地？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放肆！再敢对沈将军不敬，割了你的舌头！行了，别跟他废话了，把账本都收起来，带回去慢慢查。我倒要看看这张网到底有多大。这本账本牵连甚广，恐怕会牵扯到朝中不少重臣。牵扯再广又如何？只要是贪官，我沈清欢一个都不会放过。把人带下去，严加看管。一夜之间，京城官场震动，一场更大的风暴即将来临。气死我了！气死我了！这丫头昨天又一夜没回来。
别气了，清欢那孩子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他做事有分寸的。我倒觉得他这次是真的干大事呢。昨天我听说户部尚书被抄家了，全是清欢的功劳。干大事？他那是在找死！得罪了那么多贪官，早晚有一天会被人报复的。爹娘，我回来了。昨天忙到太晚，就在摄政王府凑合一晚了。你真是要气死我！慢点吃，别噎着，累坏了吧？娘，这是我给您带的礼物。昨天抄户部尚书家，看到这个镯子挺好看的，就给您留着了。爹，这是给您的，说好的金拐杖，等过2天我让金铺打好了给您送过来。算你还有点良心。好了，我吃饱了，我还要去摄政王府和齐南苏商量账本的事儿，晚上可能又不回来了。你给我回来！我来了，账本都整理的怎么样了？这里有问题，这几个官员的账目对不上，明显是互相勾结，做了假账。果然如此，这些人胆子也太大了，竟然敢联手贪墨赈灾款。王爷，沈将军，门外有一位傅公子求见，说是有要事相商。傅公子，傅萧，让他进来。是。见过摄政王。沈将军，我今日来是给你送一样东西。哦，傅世子会好心给我送东西？这是那些贪官私下交易的记录，是我偶然得到的，或许对你有用。这竟然是他们的分赃记录，有了这个，那些人就再也抵赖不了了。傅萧，这次真是太谢谢你了。我只是看不惯这些贪官污吏，与你无关。真的与我无关？那傅世子怎么不直接把东西交给摄政王？我只是顺路。这些记录极为隐秘，你是如何得到的？家父在朝中多年，有些旧档，这些东西是他们偶然截获的。东西已经送到，我就不打扰二位商议正事了，告辞。他一直在暗中帮你。暗中帮我？你是说之前那些贪官的线索也是他给的？不止，上次你递的那本折子里面有3个人的罪证，是他匿名送到你府门口的。什么？竟然是他？我还以为是你派人查的呢。我查的远没有他查的细，傅家在京城的人脉却比我们想象的要广。不管怎么样，有了这个，咱们就能立刻动手了。传令下去，立刻按名单抓人，一个都不许漏。一天天净往外折腾，瞧你都瘦了。那位摄政王最厌恶他人靠近，他竟然没让人把你乱棍打出来，还由着你天天跟在后面。他现在巴不得我天天去呢。如今王府大门我可是随意进出。当真？不过明日我就不去王府监工了，我有别的事要办。又有什么事？听说今日早朝，傅侯爷又在朝堂指着爹的鼻子骂咱家没规矩。正好，我也该去瞧瞧我那位还没进门的二房了，顺便也得给那位总爱嚼舌根的侯爷来一点小小的调教。闺女，你手下留情啊！清欢，这刚吃完饭，你又要往哪杀？你消停点吧！着什么急啊，爹！我出门逛逛街，散散心。坏了，怎么还有伏兵？该不会把人压死了吧？沈清欢，怎么又是你？你大白天蹲墙角干什么？别逞强了，瞧你这架势，该不会是腰扭了吧？无碍，沈二小姐请自重。傅世子，你这腰要是真折了，万一残了怎么办？我沈清欢可没打算娶个残废回去当二房，到时候还得我天天伺候你，那多垂本。沈清欢，别碰，男女授受不亲，你懂不懂礼数？这是谁打的？没人打，这只是我不小心伤的。沈小姐，请回吧，这不是你该待的地方。不小心？你家这不小心能不小心出这么多鞭子眼，是你爹干的，对不对？不关你的事。沈清欢，你离我远点！怎么不关我的事儿？傅萧，你忘了，早在3年前咱们比试的时候，你就已经亲手输给我了。你现在是我的人，打狗还得看主人，他动你一下，就是动我沈清欢的东西。沈小姐，3年前的事不过是小孩子过家家，全当童言无忌。这些戏言，你又何必？童言无忌？
傅世子，你这记性可真是让人不敢亲喂啊！若是当年你偷亲我那一下也算无忌，那我是不是该现在就当场亲回来，才算两清？傅家小子，既然来了，就别在那缩着，过来一块练。我赢了，我认输，从今以后我就是你的人了，任你差遣。那既然是你的人了，以后给我当小媳妇儿好不好？那时的傅萧明明是那么生动又鲜活，怎么现在竟被那个老骨岗折磨成了这副死气不成人的模样？傅萧，你看清楚，我沈清欢要的人，谁也别想毁掉，包括你那个拎不清的爹。沈小姐，3年前的事早已物是人非，你现在贵为平寇将军，又是女子之身，怎能如此孟浪？孟浪，傅世子，你当年在孝武场偷亲我的时候，怎么就没想起来我是个女子？为了那虚伪的文臣做派，你竟然连看都不敢看我一眼了？沈清欢，快放手！要是被巡逻的家丁瞧见，你我名声皆毁。你怕什么？毁了正好，我直接抬轿子来接你。你说，你房间在哪儿？趴下，解开衣服，上药。傅世子，别逼我亲自动手，你现在的身手可远在我的武艺之下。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沈清欢，你放开我！你到底还知不知廉耻？我若是不知廉耻，怎敢在大殿上当宫跟皇上开口，说要娶你过门？老实点，别乱动。疼死你算了。说，你爹那个老骨躺，这次又是为了什么事把你打成这样？沈清欢，把手松开，这事与你无关。与我无关？傅萧，你看着我的眼睛再说一遍。他不许我辞去文官之职，更不许我入军营。你要辞官？你不是前不久才刚升任太常寺卿吗？那可是多少文人梦寐以求的位子。药已上完，沈小姐，这里不便久留，请回吧。你现在这变脸的功夫可真是炉火纯青啊！沈清欢，你我并非稚儿，傅家与沈家早已水火不容，你让我如何能……少拿那两老头子当挡箭牌！我就问你一句，若我有法子说服你爹那个老顽固，你可……我愿意。哟，这么迫不及待啊，傅世子，你这愿意2个字，到底是愿意嫁我当二房呢，还是愿意……沈清欢，我只问你正经的，你愿不愿意跟我去军营，从我麾下的副将做起？自然是愿意的。压住了，压住了！沈家女能否将摄政王、世子、小将军全部拿下？沈家那个女疯子想一锅端，做梦呢！我押1000两，她一个也拿不下。要不咱撤吧，这全京城都压你说。废什么话！我沈清欢全部身家，全部拿下。起初我确实是见色起意，可闹到如今这地步，面子、里子、银子全在上上。要是输了，下半辈子我真得去大街上喝西北风。傅世子，空口白牙的保证我听多了，我怎知我费尽心思去对付你那个难搞的老爹后，你会不会像当年被抓回去时那样，再次对我食言？皇天在上，后土为证。若沈清欢当真能说服我爹，许我辞官归伍，入军营效力，傅萧愿以此残躯嫁入沈家，此生此世听凭差遣，若有违事，人神共愤，绝不反悔。爹，咱们那位傅侯爷平日里可有什么命门或者是顶怕的东西？那老小子典型的心虚胆子小，贪生怕死不说，还怕鬼怕蛇，最离谱的是连路边的野狗见了都能吓得他跳脚。好端端的，你突然打听这些暗杂事做什么？又憋着什么坏水啊？没什么，闲着也是闲着，随便打听打听。
命！有蛇！来人呐！沈清欢，小魔王，快把这畜生弄走！哎呀，好巧呀，傅侯爷！哎呦，笑什么笑？快把本侯弄下去！侯爷这功夫真是上强容易下强难啊！哎呦，我的！太调火气，手控上有公台无火酒，酒有君臣欧国灵居。清欢，能不能先缓缓？我爹这几日被折腾得水米难进，再这么下去，他怕是真的要吓出心病了。傅世子，你这就见外了。那是我未来公爹，那是长辈，我这做儿媳的，调教起来自然有我自己的分寸。你管这叫调教？这叫脱胎换骨，你不懂。啊！鬼啊！沈清欢，你个孽障！本侯今日非跟你没完不可！沈万山，看看你教出的好女儿，大半夜往本侯领子里扔蛤蟆，他这是要谋财害命！侯爷莫不是没睡醒，说胡话呢？本侯亲眼所见，还能有假？你说他乖巧娴静，你女儿可是这京城里闻名丧胆的小魔王，她刚才蹲在我家墙头扔蛤蟆的那个劲头，比胡子土匪还利索。傅老头，你再敢空口白牙污摸我闺女半句试试？信不信我现在就叫我家老爷直接动降武锤你！一家子蛮不讲理的莽夫！爹，深更半夜的，许当真是您眼花看走神了。清欢她一介女流，怎么会自毁名声，做那种翻墙越户之事？叫他啥？清欢！你刚才叫他什么？你们两个逆贼，何时私下里变得这般相熟了？连闺名都叫上了。既然公爹自己送上门来了，咱们就关起门来好好沟通一下。傅侯爷，想让我以后收手，让顺利侯府重归清静也行，条件很简单，我要复销。沈清欢，你做梦！我傅家清流门第，我好不容易才将儿子养大成人，岂能容你这种女土匪随便就给玷污了？傅侯爷，您这话我就不爱听了。怎么，是觉得我沈清欢长得不够好看，配不上你家世子？你长得好看也不行，你这是要毁我儿前途！闺女，这唱的是哪出？真要抢亲啊？行，既然侯爷不乐意，那我可以不要复销。可问题是，复销他自己亲口跟我说了，他愿
议嫁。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侯爷也知道，皇上早有金口玉言，只要傅萧本人情愿，便可立刻赐婚。这可是圣旨，您莫非想抗旨？你愿意？傅萧，你脑子坏掉了吗？你当真愿意嫁给这个女魔头？你知道她是什么性子吗？她可是那个从鸡窝里走一遭，蛋黄都被她生生咬散的小魔王啊！你嫁过去，还能有命在吗？爹，事到如今，儿子也不瞒您了，我早已心悦清欢，此生非他不娶，非他不嫁。逆子，你这是要绝了我傅家的后啊！沈家是什么地方？那是土匪窝。她这种女魔头，哪天一个不顺心，把咱爷俩给咔嚓了，咱们都没地儿说理去。侯爷这话可就严重了，大燕朝是有王法的，我哪敢随随便便杀人啊？顶多也就是把您这只老胳膊老腿打成残疾，让您下半辈子安安稳稳在那轮椅上养着，也省得您天天翻墙闪了腰，不是？沈小姐，沈祖宗，你到底要怎样才肯放过我儿子？到底要怎样才肯放过我傅家？哦，这么说，只要我提的要求，侯爷您什么都愿意答应？答应，只要不动武，什么都好商量。那好，我要你明天就递册子入宫，请旨撤去傅萧在太常寺的差事，准他入我军营，随我历练。这几天变着法的吓唬我，竟然是合起伙来傅萧的宝啊！竟然是合起伙来诓我上当！第一，明天我就请皇上赐婚，让傅世子风风光光嫁进沈家，当我的二房。第二，您点头，准他辞官入军营，从此天高任鸟飞。清欢，爹听半天了，你费这么大劲儿，为啥非要让傅世子辞了那安稳的文官差事不可？沈大锤，你装什么糊涂？你女儿这是在诱摆我儿子，她要把我傅家唯一的苗子送去战场卖命，那是去送死！我不同意！你让你从妃的死个充意，你干到我死也不同意！既然你有沈若红军的人封阳关案，傅家不需要什么将军，只需要平平安安的文官。侯爷，您为何非要阻他的路？我那是为了他好。为了他好？傅萧是天生的将才，那一身领兵布阵的本事，您这当爹的当真看不出来吗？他在太常寺那些繁文缛节里被你压了这些年，那股子灵气都快被你磨钝了。你整天看着他唯唯诺诺、郁郁寡欢，你真觉得他快活？你们知道吗？当初我在军中效力，偶然间见过几卷失传已久的布阵图，其推演之精妙，用兵之奇诡，简直堪称绝笔。我费尽心思打听，才知那是出自傅萧之手。他这样惊才夺异的才华，凭什么要被你困在京城这方寸之间的书山里等死？傅侯爷，傅萧是雄鹰，不是你养在笼子里的家雀儿。你要是真疼他，就放手。沈清欢，你以为我这当爹的当真眼瞎吗？那布阵图，那偷练的功夫，我就是太知道了。我这些年多少次想偷口去边关，每一次都被我狠心打得下不了床。你们都骂我心狠，骂我老顽固，可我那是怕呀。小儿上面原本还有个兄长，
当年他也和萧儿一样，满腔热血说要精忠报国，非要去那吃人的北疆，最后呢？最后连块碎骨头都没找全呢！他娘听闻噩耗，当场就疯了。生下萧儿后，人就快瞪哭瞪惊。临走前死死拉着我的手，拼着最后一气，只说了一句：“好好养大他，叫他快乐健康，别再送他去死。”说完他就咽了气。我就剩这么一个儿子了，我就想他在这京城富贵里，你当个清闲文官，平平安安活到老。我这个当爹的难道错了吗？爹，别说了，我不去了，我不去了。我答应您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像兄长那样让您找不到尸骨。儿子这官不辞了。沈万山、沈大锤，你当真以为你当年教他武功我不知道？小儿小时候翻墙去你那儿偷师，回来身上都带着淤青，我都看在眼里。他这辈子最仰慕的人就是你沈大锤，他想成为像你一样的将军，可我就这么一个儿子了，我输不起了，你明白吗？沈清欢，我没有求过你什么。侯爷，您口口声声说为了他好，可您当真看清楚了吗？您想要的是一个活生生的儿子，还是一个一辈子活得像个影子的行尸走肉？您看看他，这些年在那太常寺里，他可曾真正的开心的笑过一回？您瞧瞧，这些都是他躲在书柴里一笔一画画出来的。这些图纸，连皇上看了都赞叹他是经纬之才。他说大燕有复萧，边关可稳10年。侯爷，您当真要亲手扼死他的翅膀，让他烂在那堆陈年旧纸里吗？清欢，皇天在上，后土为证。我沈清欢今日在此立誓，若复萧入我军营，我必以命相护。他若有一丝要毫的闪失，我沈清欢绝不独活，必以此身相殉。沈清欢，你这疯丫头，当真敢拿命去赌？萧儿，是爹对不起你，是爹这些年对不起你。沈兄，这逆子我就交给你了，就把他丢在你的校武场里，给我狠狠的练。好，不管是泥里滚还是雪里爬，只要没死，你就别心疼。何时你沈大锤觉得他够格了，觉得他能上战场独当一面了，你再放他去，哪怕是死在阵前，我也认了。好，多谢爹成全，儿子定不负重托。行了，既然准公爹都发话了，那接下来的操练我亲自来。复萧，你可得撑住了。
二房的事儿总算消停了，剩下的……徐小将军，你这是唱的哪一出啊？清欢，我许不萧今日是来负荆请罪的。许不萧，你有话站起来说，整这死样子给谁看？是我混账，在军营那些日子，我竟眼拙没认出你是女儿身，整日里拉着你同吃同住，甚至连换药沐浴都不曾避嫌。是我疏忽，生生毁了你的清誉。同吃同住。清欢，既然名节已毁，我许不绝绝不推诿。今日我特来求娶，若你不弃，我愿一生一世护你周全，以此弥补过错。闭嘴！你快给我闭嘴！你与他当真是日日同吃同睡？啊！齐南渡，你怎么阴魂不散的？本王竟不知沈将军在大营里的日子过得如此精彩绝伦。清欢，府中这是怎么了？出了什么大事？傅世子，你听我狡辩啊！不，你听我解释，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不必解释，清欢亲口对我立过誓，他入军营必护我一世安宇。他说过，若我出事，他绝不独活。等等，话是这么说，但傅萧你这语气不对啊！等等，我那是说在战场上，是指战友之间的互保啊！你们那是什么眼神？别想歪了！沈清欢，你这张嘴里到底有几句真话？属下其实也去那赌房凑了个热闹，属下压您一个也拿不下。结果那庄家数钱的时候一激动，就把您压了全部身家的事儿给说漏了嘴。所以清欢，你在金轮殿上当众求娶，甚至不惜赌上城池，到头来只是拿我当成你翻本的赌注。清欢，今日练武不慎伤了手腕，能帮我上药吗？你自己没手。清欢之前也是亲自替我上过背上的药，比起旁人，他的手法总归是更好些。完了，这下当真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清欢若忙，便去追吧。我这点伤，终究是死不了人的。
顶多明日更疼些罢了。君逸，劳烦你帮我上药吧。啊，我？傅世子，我可是个手重的，你当真不怕疼？走吧。那我到底该怎么办啊？别看我，我这辈子眼里心里只有你娘一个，怎么就生出你这么个花心大萝？夫人，清欢这心，该不会是当年在大觉寺报错了吧？胡说什么？他和君逸长得一模一样，难不成还能连着错俩？自求多福吧。能怎么办？挨个哄吧。沈小姐，请回。王爷现在正忙着审犯人。这都大晚上的，他审什么犯人？王爷为何大晚上跑去刑房见血？这事儿难道不得问您自己吗？大哥哥，手弄脏了，我帮你擦擦。不劳驾沈将军。那赌局真不是我开的，你以为我愿意拿你们去赌吗？从前在京城里，我一直都在等你认出我，可你呢？你贵为摄政王，从来没正眼看过我一次。我当年在花楼，你说过会一直记得阿九，结果这些年每次上朝，你除了光顾着吓唬我爹，你还干过什么？我也想认你，想告诉你我就是阿九，可你呢？连王府的大门都不让我进，更别说跟你说话了。若不是那日在大殿上我豁出去那样说，你会多看我一眼吗？恐怕这辈子你都不会知道我是谁。你要是真还这么生气，那我走就是了。反正没人心疼我，大不了那点全部身家的赌注全输光，我下半辈子喝西北风去。惹我的是你，现在说要走的也是你。沈清欢，你到底把我当什么了？拿你当什么？当然是当我的大房啊！沈清欢，能不能这辈子只有我一个？我是在最想祖光孝了。罢了，那若本王进了沈家门，日后可否由我来管教他们两个？自然可以，你是大房，这家里除了我，你最大。大哥哥，你瞧，这个东西，他们两个可都没有。只有你有。沈清欢，本王无父无母，这半辈子都是孑然一身。你今日若负了我，瞎说什么呢？往后这大燕朝，你可不是一个人了。进了我沈家，你就有爹有娘有哥哥，还有我和傅萧、许不惧他们陪着。这
大半夜的，人能跑哪儿去？总不能真气的离家出走了吧？小魔王，不，清欢祖宗，你这半夜三更的不睡觉，在这守着本侯做什么？侯爷早啊！你又要扮鬼吗？我的命难道就不是命吗？我儿傅萧又哪儿惹到你了？你有火找他去成不成？求求你放过老夫吧！我倒是想找他，这不是在府里转了一圈没寻着人，才来问您的吗？怎么，我那闷葫芦儿子这回当真生你的气了？你这是吃瘪了来求月圆的？您就直说吧，他要是真生气了，通常会躲在哪儿？不说，就是不说，本侯偏不告诉你，急死你个死丫头！来侯府的路上，我顺手在路边抓了条挺活泼的小花蛇，本想着给侯爷当见面礼。南院，他在南院的竹林里，滚，快滚过去！逗您的，我兜里比脸都干净。沈清欢，沈清欢，你疯了！你知不知道刚才我差点就伤了你？我知道你不会。大半夜的，沈小姐翻墙入院，又是来做什么？来求你原谅。求我做什么？你沈大将军何错之？错的人分明是我，是我不该奢望，是我不该肖想。你这满心满眼都能只有我一个，是我忘了，你的心能分给3个人，分3半还不够，竟然连这3半都是骗人的假货。是真的，傅萧，我对你的心思全是真的。我发誓，若有半句假话，我便……闭嘴！别在我面前胡乱发誓。你先别生气，我是说真的。不管是3年前还是现在，我真心实意要娶你进门。毕竟当年比试你输了，可是发过毒誓的。你说若是敢违背诺言，这辈子就变成个丑八怪。傅世子，你长得这么好看，我这人最爱惜美色，哪舍得让你真变成丑八怪？清欢，你说的对，入军营，进沈府，死生同破。这辈子我认定你。清欢，老板，再打包1份热乎的，带走。沈二小姐，您可算来了。少将军这正闹着要离家出走呢，说是这京城待不下去了，要回边疆守城去。仗都打完了，敌人都缩回老窝了，他回边疆守哪门子城？守北风吗？让开！不让。沈清欢，你到底想怎么样？徐不瑶，你这人讲不讲道理？
前脚在神府大厅口口声声说要对我负责，转头拎起包袱就要跑路。你知不知道，我身为女儿家的名声都被你在大庭广众之下毁干净了？你这一走，我往后在这京城还怎么做人？不如我现在就找条白绫，直接吊死在你将军府的大门前，一了百了算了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没说不负责，只是齐南条和傅潇他们不也和你……该请负责，就你不肯。许不邪，堂堂边疆少将军背了金鞭来请罪，结果竟是个言而无信、临阵脱逃的小人。你对我们难道不只是为了想赢那场荒唐的赌注吗？在你眼里，我们到底算什么？许不邪，你给我听清楚了，我沈清欢何时亲口说过接近你们是为了玩弄？若我当真只是为了那点赌注，现在胜负已分，我何必天不亮就眼巴巴的提着馄饨来找你这个闷葫芦？那你之前在殿上求了赏赐，为何迟迟不肯去求皇上下旨赐婚？我在家等了你许多日，一直没等到宫里的动静。原来你这些日子一直缩在府里是在等我，怎么会不想？我这就进宫求旨，把你名正言顺的领回家。那我不走了。这镯子可不只是首饰，是件暗器，按下这儿的机关能射出毒针，留着防身用。这个齐南度和傅潇他们可都没有。瞧你那没出息的样子，快把馄饨吃了，凉了就不好吃了。你说什么？他们三个竟然全都允了？自然，不仅允了，还都盼着臣女早日去接人呢。沈清欢，你当真没对他们威逼利诱，或者暴力强迫？皇上若是不信，大可传人来问个清楚。傅爱卿，这沈清欢求娶傅潇一事，你……陛下莫大不由爹呀，他自己非要跳这火坑，臣也没辙了。沈清欢，朕当真是服了你了。多亏了那帮赌徒，用赢来的这些身家银钱置了这大宅子，往后这一家子人总算能住得开了。王爷，属下已派重兵围了宅子，美其名曰护卫深恩大婚，实则大房正门，绝对被咱们战死了。王爷来得早，傅某也怕冷落了这喜庆日子，便请了半条街的乐师来助兴。让开让开！我许家的嫁妆最是丰厚，理当先进门入库。好家伙，清欢啊，娘活了这大半辈子，抢婚的土匪见过不少，这上赶着抢着要嫁进门的，还真是头一回。你可笑呀！都给我住嘴！吵什么吵？抽签，抽到1的先进，2、3依次排后。谁要是再敢闹，今晚别想进屋，全给我去后院马棚睡去。这怎么睡？过来，睡这儿。夜里路重水凉，清欢体弱，应当多盖一床。我来帮你暖被窝，我火力壮。得，都别睡了，再来，谁输一局，谁就去外间榻上睡一刻钟。全输光了吧？大哥哥们，承让了。清欢，许不要，别管你的破枪了，快叫军医，立刻！恭喜沈将军，贺喜2位将军。沈将军这是喜脉。喜脉，从今日起，沈清欢，你不准再骑马，不准再碰任何兵器，更不准踏出营门半步。许不消你。这事单凭我们两个，怕是压不住你这无法无天的心。送往京城，亲手交给摄政王齐南冲。传令下去，不计代价切断敌军所有粮草辎重，逼他们决战。哈哈哈！3个月，傅潇，
咱们硬生生把半年的活干完了。走吧，接清欢回家。